淡蓝的天浸染了温情的欧风小镇，宛如阳光下的海，淹没了记忆中斑驳的曾经。四月的阳光柔和明媚，穿透清卷的云朵，洒满每个角落。耳畔和煦的风拂来久违的清新，鹅黄的嫩芽蓬勃着生命的朝气。中世纪风格的城堡流露出古典而又浪漫的气息，蜿蜒的石板路伸向远方，诉说着一次次动人的邂逅。明澈的湖面上嬉戏着成对的水鸟，肆意绽放的花朵散发出生命的芬芳，一切都美得恰到好处，让人忍不住慢下脚步去感知这个如诗般流动的世界。一张张陌生的面孔洋溢着同样灿烂的笑容，源于一场精心的安排，殊途同归。每转动一次方向盘，都意味着一次修行。从环路到盘山，从坎坷到平坦，近处的人，远处的景，浮光掠影，亦或刻骨铭心，这一切都将作为时光的印记，镌刻在彼此的生命里。从阳光到美酒，从陌生到熟悉，路愈走越宽，心慢慢靠近。你们的出现明媚了整个春天，同样也成全了这次最美的遇见。把晚风献给你。